你再演示一遍，你刚才是怎么劈下去的？就是这样子，这样那么开，就是做习惯了就闭着眼睛，不用眼睛就捐了嘛。这竹子编的怎么做到不漏水的？用竹丝。哇，真不漏的。这干什么用的？哦，你这竹凳子挺漂亮的。那顶多30块钱，至少要20块。这有没有做好的？挺好看的这个。做的真好。要不要5块钱？5块钱。竹子又不值钱。雨伞打开我看一下。我这个叫凉的派，要怎么开？这手能打开我看一下。这是一个托盘，整木头的。哇，好神奇！放个广告上去，然后一个本节。还有什么木头做的呀？有啊，这个12椅子支架，缅甸花梨木的，大果紫檀呀。能放手机的，哇，好漂亮！这个打开看一下，师傅，怎么用的？哇，这个是什么做的，师傅？这个是牛角。哎，牛角怎么是这样的？